本节目由察觉美好的康师傅青梅绿茶独家冠名播出。康师傅青梅绿茶，察觉生活小美好，和朋友一起发现美好。每周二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，会员尊享朋友的小美好。朋友请听好第二季会员加更篇，朋友的悄悄话等更多精彩内容。又有个盒子，发布主题喽。亲爱的小站主播们，不知不觉迎来了本季小站的最后一次广播哦。本期主题1314，爱在延续，宠爱小耳朵广播，冲刺完成主播们陪伴小耳朵1314的心愿。最后一次广播，请主播们寂寞盘点，回忆属于大家的美好时刻，为小耳朵们制造爱意满满的1314吧。没了。啊啊！后天2月14号，哦，情人节，太酷了！哎，我们今天可以提个要求哎，因为咱们那个花园那么大，能不能请他们就是明天帮我们的花园稍微营造一个浪漫的氛围，然后我们可以在花园里面播，好不好？好，好啊，就是有一种浪漫的氛围，好不好？哇，太好了！但现在有一个问题啊，据我了解，我们现在没有播到1300多分钟。想陪伴小耳朵1314分钟，耶！差多少？好像差的还挺多的，就明天播也播不到这1314。我有一个建议，1314不见得是1314分钟，我们有没有可能，比如说我们明天不是8点播到9点，我们10点多播过12点，就是我们跨一个0点。这样我们从13号播到14号，在一个最有爱的日子里面结束我们这一季的所有的播出，这完全是1314。嗯，而且这个1314比单纯的时长，我觉得要更来的有意义，是不是？更美，对。而且你看，刚好我们又有杰哥跟娜娜，就他们休想他俩单独过，必须跟我们一起过，好不好？这个1314我们可以一起合作一首小的情诗送给大家，而且我们把一些小的音乐都放进去，就作为一个声音的礼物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弄了。好 ，Let's go。我们去独行间吧。好。哦。那个调性我觉得更适合写诗。啊，写诗我们都没有写过诗哎。这也太难了吧。先想个主题嘛。情诗，肯定是情诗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有一个关于比如说具象的，或者是一个类似什么样的画面也好啊，比如说是哪一样东西对你来说它就代表着爱情。举例子啊，比如说爱情是几月份，小冕你觉得爱情是几月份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个东北人，所以如果是爱情具象到月份的话，就是5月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也是5月份哎，我也是爱情是5月份哎。你出生5月份？我也是出生5月份。几号，娜姐？6号。我7号。我们家四季非常的分明。嗯。就齐齐哈尔嘛，东北。嗯。5一我们小时候不放7天假嘛，然后在4月底的时候，校园还都是枯枝。还不见绿色，7号回来之后，所有的柳树就全都绿了，就一周时间，回到学校，所有的操场上柳树生机盎然，然后草也出来了，然后所有生机迸发的时刻。所以为什么爱情是5月？是因为5月是就是爱意会萌芽的日子。对，好美啊这个概念。娜娜为什么觉得是5月呢？我最喜欢5月，就是我记得在上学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穿裙子。第一次把裙子拿出来穿的时候，觉得自己很漂亮，然后穿在学校里面都觉得自己在闪闪发光的感觉。女孩子换上了这一年的第一条裙子，闪闪发光。嗯，很美，非常美。杰哥觉得爱情是几月？
我觉得爱情是十二月。嗯，为什么呢？十二月才有机会把他冷的手捂在我的胸前，把他冷的手捂在我的胸前。哎，赶快把你的手给杰哥吧，马上这已经十二月份了。倒着过呀，倒着过。我觉得我自己理想中的爱情是在十一月份，因为我觉得那是最接近初雪的一个月份。每一段爱情的相遇都是浪漫的。我觉得对于我来讲，冬天的雪就是浪漫的。我也觉得是冬天吧，一月份吧。有个理由跟杰哥比较像，就是我觉得只有在寒冷的地方才有温暖，然后我们一起从一个非常寒冷的地方开始，然后一直走向春天，我就觉得这应该是这种感觉。一起度过寒冬，我觉得是七月。七月流火最热的时候，只要你是朝着你的爱人，你去找你的爱人，这个时候哪怕是暴晒的七月，你也感觉到身边都是甜丝丝的风。嗯，只有是恋爱的时候，你夏天出门你才不会觉得好烦，你还是觉得好幸福好甜。嗯，好棒啊。现在就已经可以开始从，比如说从一月，小董会说，爱在一月，有人陪伴的时候，在笨重的脚步也是走向春天的脚步。小冕说，爱在五月，五月是一夜之间爱意会萌芽的日子。娜娜会说，女孩子换上了这一年第一条裙子，闪闪发光。然后我说，在七月流火的日子奔向你，也有甜丝丝的风。然后景宝说，十一月最接近初雪。最接近浪漫，也最接近你。然后杰哥说，到了十二月，我找到了最好的理由，把他冰冷的手捂在胸口。哇！哇！好听，可以哈。嗯，我觉得我们用自己的这可以成为一首歌了。颜色呢？爱是什么颜色呢？我觉得爱是玫瑰红。玫瑰红。嗯。爱应该是炙热的，应该让你一眼就看得到。爱是让我透明的，白色，因为我最喜欢蓝色，平静的颜色。对，最后再想一段类似概念性的，但是就是最后能把它唱成旋律的，我们请杰哥跟小冕一起，就是用一个简单的旋律，我们最后是把它唱出来的。那你弹吉他，我弹尤克里里，最后一次收尾都弹吉他。爱是麻花辫，爱是你生病的时候他不停的叮咛吧。爱的味道应该是每天早上的芹菜汁和晚上的对方唇油的味道。吃饭去，一杯早上的 coffee。欢迎杰哥，打开。欢迎杰哥。